我以为最难的已经发生了，剩下的日子都将是欢声笑语，但是我错了。你最近有没有接触过什么奇怪的东西啊？比如说什么？比如说一些特殊的食材。没有，你就直接告诉我，我到底会怎样？你会失明。半决赛比的是综合实力，你还怕你应不了林可颂吗？我怕，我怕他。林可颂得到的太多，我要把他打回原形，让江建帆哭得满地找牙，这不也是你的目的吗？我希望你这场比赛输得一塌糊涂。爸，叔叔，如果成功找上你这样的人，我50多年就算是白过了，你也彻底就没救了。爸，你过来就是想跟我说这些啊？我是你亲爹，我希望你能够栽个大大的跟斗，能就此止步。江，你输定了。在做同样的菜品情况下，胜过林可颂绰绰有余。你不觉得林小雨过度亢奋吗？用喷枪烤脆皮是个好主意，但高度白酒也太危险了。小心啊！耶！放你死！我滚！不许再靠近小雨了！你要把伦敦玉轩给我？我的状况越来越差了，可玉轩就像我的孩子一样，我想在最后这个时候拼了命的为他做点什么。总之合同我是不会给你的。如果您坚持让奥利失去玉轩，那我也只好让你失去我。喂，刑警大队吗？我找韩警官。对，主管李燕案子的，我叫伊丽斯昆廷。好，我等着。